家里如果来客人了，不知道做什么菜招待，试试这道啤酒鸭，既下酒又下饭，做法还特别简单。一只鸭我怕不够吃，准备半只。先把鸭的肚子和脖子上比较肥的鸭皮片下来，切成小块单放，然后把鸭子剁成块，冷水下锅，开锅焯两分钟，捞出洗净，控干水分。另起锅不用加油，把鸭皮下锅，小火把鸭皮烤出油脂，再下入鸭块，用中火把鸭块炒到微微焦边，加葱姜八角、香叶、桂皮，再来半勺皮腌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再加入酱油，象征性的翻炒时来下，倒入一瓶啤酒，不用加水，再加三块冰糖，少加一点盐、胡椒粉，加老抽调下颜色，开锅调最小火，扣盖焖半个小时，时间到了，捡出香料，开大火，把汤汁收到三分之一，加入红绿尖椒，再来点蒜苗，尖椒熟透就可以出锅了。老弟主页分享了200多道美食了，如果有哪道是你喜欢的，麻烦帮老弟点个双击，有不懂的给老弟发消息，老弟看到了马上回复你，感谢支持。